在美食云集的洛杉矶，一直以来就缺少以陕西口味为特色的餐饮店。然而这种情况在陕西名吃新开张之后就改变了。现在想吃羊肉包馍的西北人就有一解乡愁的地方。接下来的消费新闻透过镜头带您品尝陕西美食。在洛杉矶华人地区的餐饮业竞争一直以来就非常激烈，而且充满激情，因而特色和创意就成为持续经营从而立足洛杉矶餐饮业的根本。比如说羊肉泡馍、肉夹馍、凉皮啊，还有我们一些菜点，有小酥肉呀、黄焖鸡，还有大盘鸡拌面，主要就是以为主。我们的餐点的价格非常合理，老实讲呢，我们这个餐饮的开业呢，主要盈利目的不强，是为了满足广大侨胞对陕西小吃的一种需求。我们呢在罗斯密的这个开张呢，是我们筹备的第一家。这家名叫陕西名吃的特色餐厅自开业以来，吸引了大批来自中国大陆以及港澳台的华人。这里极为吸引人的，除了各种陕西道地的风味小吃外，店主还从文化入手，通过简单的几道菜，把陕西的餐饮文化与历史人文结合起来，使远在异乡的华人朋友仿佛置身于西安这个著名的十三朝古都，心中无由地想起粗犷豪迈的行天游。国际卫视记者唐李振，洛杉矶报道。